家好，我是2022年华裔小姐季军罗笑笑，30年的多伦多华裔小姐竞选，我见证了梦想及光辉历程，让我们共同庆祝这个难忘的时刻。祝愿多伦多华裔小姐竞选延续辉煌，给大家展现更多精彩的舞台。30周年快乐！多伦多华裔小姐竞选30载风华，延续美丽传奇。